好，现场的观众大家好，我叫乔艳艳，今年34岁，来自辽宁抚顺。今天我非常的高兴能够在我有生之年来到我的家乡舞台。为什么要说是有生之年呢？对，我这个年龄都不能说有生之年，你这么年轻绝对不能说。老师是有原因的，因为4年前，也就是我儿子出生的前3天，我被医院确诊为白血病。那个时候医生告诉我，我活不到半年。所以我们现在在大屏幕看到的这张照片是您当时化疗时候的照片。对对对，那个头发都没有了。对啊，但是现在我看到你状态很好啊，完全看不出来就是曾经这幅照片中的样子。其实我认为啊，我现在身体也很好。但是3个月前医生的一次电话又把我的生命又进入了倒计时。所以今天你是要来跟我们分享这样完整的一个故事。是的。好，那我们接下来把时间交给你，有请我们今天的主角乔艳艳。从我得白血病那天开始到现在，已经过去4年零5个月了。其实我不敢往后算我还能活多久。就在3个月前，医生给我打个电话，他说：“艳艳，虽然你这个病5年的潜伏期已经过去4年了，但是还有1年，它随时都有可能会复发。”当时医生的一句话给我来了当头一棒，我没想到我的生命倒计时竟然缩短成了1年，更没想到的就是，我老公跟4年前一样，向我默默地隐瞒了这一切。故事要从2013年2月19号说起。那个时候是我预产期的前1个月，带着我到医院产检的老公跟我说现在孩子非常健康，我们俩的生产日期算错了，已经瓜熟蒂落了。当时我一听我非常高兴，因为要当妈妈了嘛。然后就过了3天以后的下午3点，老公就推着我往手术室走。其实远远的看过去乌泱泱的很多人，走近一看，全是我的亲朋好友，有40多号人都围着我说：“艳艳，加油，你是最棒的。”其实当时我想，至于吗？生个孩子。奇怪的是，我老公把我送进手术室那一刹那，他竟然给我数了一个大拇指。就这样，我带着亲朋好友的祝福，就躺在了手术床上，可紧张了，就等待着孩子的出生。护士给我扎完麻醉药以后，我就渐渐地睡着了。可是一睡刚好让我错过了我人生当中最惊心动魄的5个半小时。3点45分我儿子出生了，4点05分我出现血崩，8点30分哗哗流血的子宫终于被切除了，血止住了，我就被推进了重症监护。医生找到我老公说：“其实你爱人能从手术台上下来，就是医学上的一个奇迹。如果他能挺过半个月，不发烧，没有炎症的话，可能还有一点点的希望。”可是那个时候，我发烧39.8度，身上全是针眼、刀口，眼睛看不见，耳朵听不见，像死人一样躺在那儿，天天泡在血里，希望哪来的希望？就这样过了3天，我渐渐地醒过来，我第一时间就找到我老公。我说：“生的男孩女孩？”他说：“大儿子。”我说：“我想看一看。”他说：“已经被妈妈抱回家照顾了。”我说：“那我啥时候能回家呀？”他说：“你现在血小板太低，等你血小板升上来的时候，我们就可以回家了。”从那一刻起，我每天都在那等啊等，盼啊盼，终于等到40天以后，医生告诉我出院回家的消息。出院的前一天晚上，我拔掉身上最后一个吊瓶针，我高兴得不得了，我就在那哼着小曲唱着歌。然后我从我老公的脸上，我并没看出他有一点点高兴的样子，我就说：“你咋的，不高兴啊？”他说：“没有。”然后就转过身去了，在那喝瓶啤酒。然后再继续聊天的过程当中，我听到他的声音不对，我就拍了拍他肩膀，
我说强哥你咋了，他一转身我看他流泪了，我说你怎么又哭了，他说就是因为你明天要出院回家了嘛，我高兴。我没在意，我说那你喝去吧。直到第二天的早上他瞒不住了，因为我面临着我28天要回来化疗，接我的朋友病房站满了，都接我回家。那个时候我老公不见了，过了一会儿我的主治医生进来跟我说，说叶叶今天是不是特别高兴啊，因为马上就要回家看到大儿子了。我说是啊。然后医生就说，燕燕对不起，其实我们对你的病情稍微有一些隐瞒。其实他说这些并不重要，重要的是他后边跟我说我得了白血病。当时听到这3个字的时候，我脑袋嗡一下马上就倒在那儿。病房里的朋友没有一个敢说话的，当时我脑子里就是绝望和生气。我绝望的是我还能活吗？我还能活多久呢？但是我生气的是我老公为什么骗我。这个时候我老公就进来了，我腾的一下起来，我指着我就说，你为什么骗我，骗了我40多天。我说我告诉你，我说我不治了，我放弃。我说完以后我老公抱着我就开始哭，他说你40多天没见过儿子，就现在连他长什么样你都不知道，你不想回家看一看吗？其实我老公知道我是个财迷，他就说你知道给你看病花多少钱吗？如果你现在选择放弃的话，到最后我不是人财两空吗？那个时候我才知道，我老公推我往手术室走的时候，其实40多号亲朋好友都是赶来给我送钱的，也都是赶来看我最后一眼的。我才知道我在医院住了40多天的院，医院每天都在给我下病危通知书。我老公为了救我的命差点把我们家房子都卖了，能借遍的钱亲朋好友全借遍了。当时我一句话我都没说，我就说走回家。到了家里以后，我抱着我儿子我就开始放声大哭，因为那个时候我特别害怕，我怕我以后我听不见儿子喊我妈妈。我告诉我儿子一定要健康，你一定要平平安安的。那个时候是我有生以来第一次那么想好好的活着，能多活一天就算一天，因为我不想让我儿子没有妈妈。在后期的治疗当中，无论多苦多痛我都能咬牙的坚持下来，但是幸运的是我没死，每天都能看见我儿子一点点成长，叫我妈妈。他今年都4岁了，虽然4岁的孩子不知道什么叫白血病，但是他就知道啊，我妈妈生病了。有一次他跟我说，他说妈妈是不是你从肚子嘎子口把我拿出来的？我说是啊。然后他又说，那是不是我没让你死？我说对，你没让妈妈死。其实儿子这一句话字字都扎我的心。那个时候我回头现在再想一想，其实如果没有老公隐瞒我，我可能上不了手术台，也许我既然上去了有可能我会下不来。如果没有老公隐瞒我，我可能到现在都听不到儿子喊妈妈。也许没有老公的隐瞒，我今天不会有机会站在这里跟大家讲述我的故事。我是辽宁人，今天我有机会能够登上家乡的舞台，我也想当着家乡父老乡亲的面掏心窝子的想跟我老公说几句话。老公，谢谢你，感谢你对我的不离不弃。还有7个月，我会好好的活着，我也一定会战胜病魔，给你和我儿子一个完整的家。